任何时候温差大的时候都容易产生这个生病。你看这个像春季换季时，你看白天热啊，早晚凉呀，这个人体的这个调节能力就根本跟不上，所以说它免疫力就会下降，这个容易就是感染。这就为什么我们在这个季节性变化的时候，大家可能就在穿着上、饮食上、睡眠方面可能要特别的留意，绝对不能说这个阶段要忽略的，尤其是长辈和那些你看您刚才问的特别好是什么？我诊所特别多，就跟和您形容的一样，一天里面，哎呦，我觉得至少有7到8个哈，他都有点咳呀，鼻子不舒服呀，这些，甚至有2个病人就说，哎呦，因为这个咳哈，腰给咳的给损伤了，就是腰疼。你看这个，说明他底子比较差嘛，一咳嗽，这个腰受伤了，也引起了这些的疾病。所以说我们可能还是要，其中有个女性就是背着进来的，她是怎么回哦，事？她就是说没有睡好，然后有点咳嗽，然后那天去公园里以后，你看她就做了个非常简单的事，她就把这个屁股坐到那个凉的这个地板上了。你看嗯公园不是有凉地板，那嗯寒气一入里，她有点咳，一下导致她这个伸的腰都直不起来了。她来的时候是她老公把她背来的，所以说你看这个就冷气和寒气和这种变化，当然还不排除咱那个空调，对不对？嗯家里面的这个地板各种这些，其实如果你身体在这个免疫力低下的时候，气候变化的时候，你身体调节上不去的时候很容易。所以我讲这个就是希望大家在这个气温方面变化，包括这空调呀，或者是这突冷突变的过程中，你注意不要受寒，对吧？你看我背后给他那个拔罐的时候，哎呦，你知道那个黑黑的嗯嗯，密密的，就是淤血的，就知特别黑紫的，那他知道，他就是疼的都不行。然后帮他把它一清理一出来以后，哎呦，第二天他说缓解很多了，他对，都急得已经哭了，因为还压迫到他的坐骨神经了，嗯那个就非常，那就是一点点寒气进了他那个从他那个背部臀部，然后跑到他背后，影响上这个就非常大。另外一个就是咱们还有就是说就是说大家注意一下，有些类似的流感的疾病，比如说感冒呀、过敏呀，这些在气温升高也会出现。比如会出现发热、咳嗽和乏力，这个也会容易导致人流感变重。所以大家可能就是一定要根据自己这个个体差异。我们最可怕的就是预防，就是老人和小孩或免疫力低的人，这个气温升高时，他这个感染流感率就比较，他的症状慢的比他平时的症状也要严重。所以说大家可能是真的需要警惕一下。就是我认为就是现在这个流感、普通感冒交叉这个过程中，如果你的持续高烧不退，大于39度以上，或者呼吸困难、胸闷，或者甚至刚才讲的严重乏力啊、意识模糊，持续1周都没好转，你这个就必须要看医生的，绝对不能有些人我扛一扛吧，对不对？那可不对的。那个感冒发烧这个引起脑炎各种的非常多的，所以说我们平时还是要把这个室内的通风啊，然后少去人群多的地方，勤洗手啊。如果实在你看到那么多人都咳，那你就戴个口罩吧，对不对？但是前提一定要睡眠好，营养足，这个都是非常保护咱们的一些方法。